各位观众大家好，欢迎大家再次光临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咁今日继续同大家分享马少英嘅演艺人生。咁今日就将会同大家分享马少英由1950年起嘅演出电影。1950年，豪门弃妇，柳文柴，搏命女儿香，道潮，京几拉与飞天男，京几拉，凡宫情侣，乌龙夫妻，豪门荡妇，年晚前，林老入花丛，薛仁贵血战柳家庄，孤凤啼恨，凌霄孤眼，怨狼重吻妾朱唇，鬼屋，梁冷艳的上集，天涯歌女，金锁记，梁冷艳的下集，花王之旅，万劫情冤，断肠姑嫂，断肠夫，魔鬼家庭，朝阳，脂粉生涯，花落红楼，法网难逃，暴雨寒梅，落花时节落花柳，广东十虎屠龙记。好，咁跟住呢就1951年啦。咁1951年马少英嘅演出电影呢，就包括有五虎断云、红白金龙、歌唱沙三少、嫁错金龟婿、银龙魔影、秋坟、银海春江、红白金龙的下集、范斗。咁跟住就1952年就有十月芥菜、孝子扮新娘、二犬报恩、苦海明灯、女白金龙、千万人家、情劫紫梅花、家、出笼鸟。跟着1954年的作品呢，就有杜鹃云、家家户户、长使我郎泪满襟、金兰姊妹、重续今生未了缘、善恶到头终有报、留下山水口。咁跟住就1955年啦。1955年嘅演出有《恨不相逢未嫁时》、《后窗》、《新读玫瑰》、《女黑侠》、《复活》、《真假千金》、《龙虎生歌戏凤凰》、《梁山伯与祝英台》、危城兼蝶、紫霞杯、有女万事足、故园又逢春、一枝红艳露迎香、黛丝姑娘、巢丝女、女大女世界、入乡随俗、巧妇可蟹、两重心、花女怀春、鸳鸯谱、
大地回春。咁呢个大地回春就1956年嘅。咁56年就仲有家和万事兴，陈万年再世姻缘，西厢记，假凤凰，炸癫立福，慕美人，早知当初我唔嫁，小白菜情困杨乃武，出谷王庚，烈女报夫仇，黄飞鸿，擂台比武，为福子的上集，碧玉簪，包公奇案。咁跟住1957年就有卖肉养孤儿、阴阳配、唐伯虎点秋香、包公三审血掌印、水浒传、智取生辰纲、血染相思谷、包公合诸暨、浪子回头。咁跟住1958年嘅演出有苦尽甘来、梁祝恨史、蛇尾人劈山寻太子嘅上集、战地家星海棠红、驸马验屎、酒店情杀案、胡不归、七彩孝子遇仙姬、柳毅传书、美人春梦、风流天子与多情孟丽君、清官斩切节妇、谢新娘、大冬瓜、广告女郎、历尽沧桑一美人、蛇尾人劈山寻太子的下集。咁跟住就1959年嘅作品就有人伦、桂枝告状、沉香扇、泣京花、欢喜冤家、六月雪、女鬼嫁状元嘅下集、双孝子劈官救母、天赐良缘、帝女花、夸凤成龙，同埋赵五娘寻万里寻夫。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马少英嘅演艺人生，分享到呢度又暂时唞唞先。咁喜欢呢条片嘅朋友，请大家留言、点赞、分享，亦都希望大家多多订阅我哋嘅阿 N 与阿 Lam 频道。我哋下一集继续同大家分享马少英嘅演艺人生。好，拜拜。